那本分局于五日零时零分的时候，接获民众报案，万荣乡二子山区有猎枪误伤案件，立即联系山警及消防等单位上山救援。伤者于6:37由直升机吊挂救出，护送至花莲慈济医院急救。现场经勘查，没有打斗痕迹。案发原因，本分局正积极深入调查中。两人非法持有自制猎枪，涉及刑案部分，厘清后将依法移送花莲地检署侦办。